大家好，我是魔人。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 Max Factory 所推出的 Figma 达伊的大冒险，男主角达伊本人。那这部作品呢，我想对资深的动漫迷来讲，应该都对他有很深刻的记忆。1989年的漫画，那当年呢，他还翻译成小呆的大冒险，因为他名字叫呆毛。这部作品呢，在前2年呢，他改编成了全新的电视动画。那我想呢，应该是勾起了不少人童年回忆。那甚至呢，他也带动了一波全新的玩具商机。这一次呢，Figma 它最特别。最值得一提的就是呢，它是 Figma 第500号的纪念作品，所以呢，整个包装非常的用心哦。那包含它的制作呢，也是做得非常的精致。那不只是整个造型还原度呢，都做得非常到位之外呢，它这一次在关节上面呢，还有全新的进化。那首先呢，你可以看到这个外包装啊，上面还烫金哦，整个看起来就是高端大气上档次，质感非常的好。那真正的盒装呢是在里面哦，那先把它给打开，你可以看到呢，它里面就有这个透空的视窗，可以看到它的内容物。那整个包装呢，还是延续了 Figma 一贯的风格哦，后面就是满满的这些写真照。好，那首先呢，我们先把它打开来，看看这一次呢，到底有哪一些内容物啊？那当然，它有一个说明书，那也很简单，就是单色的印刷，主要就是呢这些它的一些配件的使用方式啊，大概就是这一些。那另外呢，它的内容物主要就是它的本体之外呢，它有它的好伙伴哦，可美这个黄金史莱姆会飞的，以及呢两个那个可以替换的脸型。那另外呢，达伊之剑，以及还有一个剑的配件，同时呢还有一些支架。那这一次呢，还有一个非常夸张哦，应该算是 Figma 史上呢尺寸最大的一个特效零件。那当然呢，它还会有一些像支架啊，或是一些替换的手型等等哦。好，那我们就直接把它给展开来吧。展开之后，我们先看一下它的尺寸，头顶高差不多13公分左右。那 Figma 这个系列呢，它虽然说并没有特别标注它的比例，但基本上大概都是12分之一，所以呢，它13公分高哦，换算一下大概就是156公分的身高。那另外呢，右边这是《萨尔达传说》的男主角林克哦，这算小时候的版本哦，尺寸稍微矮一点点。左边呢是《鬼灭之刃》炭治郎，那他是跟这次的达伊身高差不多，以及呢，《我的英雄学院》绿谷初九，那他也是青少年，所以呢，也是属于这种矮冬瓜一群的。那另外右边这边呢是 SHF 系列的孙悟空，地球人孙悟空。那尺寸上，因为他成年嘛，所以稍微高一点点。好，那么造型的部分呢，我们稍微拉近一点看一下哦。其实我还蛮喜欢他这一次的造型刻画，尤其是脸部表情哦，整个看起来炯炯有神。那不管是从任何角度仔细去欣赏哦，真的都像是从漫画里面跳出来一样。我觉得他的整个细节刻画呢，还是保有 Figma 一贯以来的水准，就是还原度还是蛮高的。那另外它的服装的部分呢，主要就是这个蓝色的涂装，而且呢这些衣服的细节皱褶其实也算是处理的还蛮到位的。那身上呢会有一些这种金色的边缘的装饰，那它其实防具并不多啦，就没有什么很厚重的那种盔甲之类的哦。因为第一个它就是勇者风格嘛，那第二个反正它身上也自带很多外挂，所以呢它也不太需要什么太多防具哦，基本上就只有这个垫肩而已哦。那其他就是手甲简简单单哦，那中间的这个腰带细节涂装也都还算是 OK。那包含这把剑的部分呢，它是有个剑鞘跟剑这个连在一起，细节涂装也都还不错。那中间呢，它就有一条带子从这边呢直接连过来，它这边是粘死的哦，所以呢这个带子本身呢是没办法拿下来的哦。那因此呢，如果你把它整个剑鞘拔下来的话呢，其实会拔不下来哦，或者是整个悬空在那边也是很奇怪。这个算是跟着它身体是一体的哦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就直接看一下它的可动度。首先呢，头部左右的旋转、侧转哦，以及呢往前、往后，可动度其实都还好哦，没有说特别大，普普通通还可以。那另外肩膀的部分呢，首先它侧边这两块呢，它是有这个球冠坐在旁边哦，应该算球形的转轴啦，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关节坐在这边。那另外呢，它的手臂呢抬起来可以超过90度以上，360度的旋转呢基本上也没有什么问题。那这一次呢，它有追加了一个新的机制，就是呢在它的肩膀哦，这个肩胛骨的部分，它有做了一个可以往外拉的设计，所以呢多了这一段关节之后呢，就会比其他的角色哦来的这个可动度大一些些。譬如说我们看一下这个绿谷初九，你可以看到它的肩膀哦，它虽然说它这边有做了一个等于是有点类似剪开了，让它可以稍微多一点点弹性哦，增加可动度，但基本上也就是直接伸直这样子而已哦。但这一次呢，
这个达一的部分呢，因为它多了这一段，所以可以往前，哦，这个角度就会稍微大一点点，哦，那因此呢，你要持剑啊，或者是做一些比较激烈的动作的话呢，这一段呢，其实影响也是蛮大的，哦，这是这一次的新的机制。那另外呢，上臂这边呢，它就球形的关节跟一个转轴，同时呢，这个上臂这边也可以平转，中间这一段呢，它也是可以左右侧转，那不过呢，下面这个手甲它就固定的，以及呢，它的拳头部分它也是一个简单的球形关节，好像这样子。那再来呢，看到它的这个胸口哦，这个肩什么，这个叫做横膈膜这一段哦，它也是可以左右侧摆、往前往后，幅度都还算蛮大的哦，因为它基本上就是一个球体关节再加上一个转轴。好，那但是呢，这一次在腹部哦这个地方还追加了一个新的机制。我们先把它上半部这边先拿起来，直接让大家看一下，这边的结构就这样。你可以看到左边、右边这两片呢，这个肩胛骨它有做另外的可动。好，那中间这一段你可以看到很明显哦，它这边有两个分腱，那上面这一块呢，它就可以往前、哦、往后做一些这个前倾或往后仰的动作，这个角度其实还好，可是呢，多了这一段呢，在动作的运用上面呢，它就会更加的得心应手，就要做一些什么这个大地斩、海波斩、空裂斩哦，这种各种斩都可以比较容易的去运用。好，这是也是一个新的机制啊，就是腰部这一块多了这个关节之后呢，可动度确实是也是提升了不少。我们再把绿谷初九再拿出来看一下啊，你可以看到它基本上就是没有太多关节，所以呢，它腰部就除了左右转之外呢，往前往后几乎都卡死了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所以呢，确实这一次 Figma 在可动度上面有了这几段新的关节，可动度确实是增加了不少。那再来呢，它的髋关节的部分呢，往前抬可以到这个角度，好，甚至再高一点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除了就是直接的旋转或是这个侧摆之外呢，它中间这边也是做了一个下拉式的关节，所以呢，脚平常在这个位置，你把它拉下来之后呢，可动度还可以再增加一些，所以呢，要到往前90度，往后大概45度左右，侧边呢也是可以将近到整个大劈腿都没有问题。那我们再看一下，一直把它拿来当做一个对比，对照组，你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Figma 这一次呢，它在可动度上面哦，你可以看到原本就是只有这样，好，这一次呢确实是有进步了，因为有竞争才有压力嘛。那隔壁棚的海洋堂现在那可动度都这么夸张了，那所以呢，它在可动度上面也是有所进步啊。那另外膝关节大概就是这样子啊，很简单，就一段关节，但是呢也可以超过90度以上没问题。那再来呢，它的靴子这边没办法转哦，但是下面这一段呢，它的鞋子左右前后往这个侧向贴地，其实可动度还可以再加强一点点呢，这边还是稍微显小一点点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它的刀鞘的部分呢，这边也是有一个球体关节，也是可以做一点摆动，虽然说它简单这样插进去而已，但是还是有一些可动的范围，这是它的可动，我觉得确实有很明显的提升跟进化。武器配件的部分不多也不少，感觉就是该有的都有，算是刚刚好。那首先呢，它有两张脸可以做替换，那替换的方式呢，是它连着头发还有头冠呢，直接把它拔下来，像一顶帽子一样，那就可以把它脸呢像这样子整个换装下来。那第一张脸当然就是英气十足的淡定脸，那第二张脸呢是咬牙切齿哦，咬的感觉像这牙齿都快要断掉一样，非常用力的感觉哦，这是它的第二张脸。换装其实蛮简单的。那第三张脸呢，就是更夸张了，它是整个鬼吼鬼叫哦，感觉要出大绝招了哦，这个也是非常少年漫画该有的表情哦，就是像这样子。所以呢，这三张脸它就三种不同的战斗状态呢，就可以根据你的需要哦去做换装。换装起来是蛮简单的。那除了头部可以换之外呢，包含它的手型的部分呢，也有多另外两组，包含了开掌手以及呢握剑手哦，这个造型基本上就这样子。那不过这个握剑手在握的时候要小心哦，因为你看到中间的密合呢，它是没有太多的空隙，所以呢在装的时候还是要稍微慢慢去装哦，不要把它给折断，或者是呢可能会有刮漆的危险。好，那么这把剑呢，它的造型细节我觉得也是涂装的非常的漂亮啊，本身呢就有很多的银色以及这个银蓝色，这两者的色差虽然不大了，但是这个颜色的表现其实还可以。不过呢，中间这个分模线哦，我这一支感觉是稍微有一点点明显哦，这个如果可以加工的更细致一点，就完成度就会做得更好。
包含这边注料口也是留有一点点。那另外呢，像是剑柄啊，以及那上面这个红色的珠子的涂装，我觉得也还可以哦。好，那平常呢，它是收纳在剑鞘之中，所以呢，它有两种版本可以做选择哦。那它这个剑的部分呢，为什么要多给一个这样的替换剑呢？因为你可以看到，这个剑平常收纳在里面的时候呢，这个珠子哦是在这个结构之中，所以你要把它拔出来哦，基本上是不可能的。尤其是呢，它在拔开的时候呢，中间这两片呢，它还会往外展开哈，所以呢，它没有办法做到完全的这个展开的机制，它就直接就给你替换件哦，像这样子就可以两全其美哦，因为毕竟它这个部分也不是什么可变形的玩具哦，基本上两种状况呢，两种造型呢都能够做到完整就 OK 了啊，这是它剑鞘的部分。那另外呢，它还有一个它的冒险伙伴哦，就是这个可美黄金史莱姆哦，造型也是非常的可爱，但我觉得它这个金色呢，感觉亮度稍有不足了，就普普通通哦，有一点点稍微偏黄。那后面呢，它这边就有个洞哦，那因为呢，平常它可以用这个支架把它给固定在，譬如说它背后之类的哦，在后面飞。好，那这个支架呢，它可以运用哦，就是一般好微笑这种通用的支架，直接挂上去就可以了哦，像这样子把它挂在上面。好，所以你可以在它后面呢，就可以像这样子、哦、把它给直接装上来。其实它后面这个球冠呢，它的密合度真的非常非常紧实哦，所以在装的时候呢，还是要小心慢慢装哦，不要把它折断或者喷飞了、哦、好，那装上去之后呢，就可以把它像这样子哦，挂载在，譬如说呢，你可以平常没事就在附近飞来飞去，好，大概就像这样子的感觉了哦。那这个支架本身呢，它也是有蛮多段的可动，包含这边有球冠，中间呢这边有两个转轴等等哦。不过这两个转轴，它基本上它的密合度我觉得稍微普通啦，所以呢，有时候很容易稍微一碰它就掉了哦。这是它的这些连接件。那不过呢，像这个是通用的支架，它其实它也有附了像这样子的地台跟支架，这个是一般 Figma 都有，那还有收纳袋等等哦。那因为都一样，我这边就不特别介绍了、哦、那最后呢，它这一次还有附了一个，就是给它的譬如说阿邦式快速键啊，或者什么大地斩、空裂斩、海波斩，其实都可以用哦，就是它的这个斩击用的这个特效键。那上面呢，不只是这个透明的零件哦，它上下呢，它有涂装一些譬如说像这个白色做涂了渐层，以及呢它上面还有涂装了一些就是像这种岩石的块状的结构、哦、所以呢以特效件来讲，我觉得它做的还算是精致啦，就是呢不只是就是把这个斩击的这个冲击波有做出来、哦、包含它上面的很多的细节也是都有刻画出来、哦、所以整个表现的效果应该会相当不错、哦、好的，那么以上就是 Figma 达伊的大冒险男主角达伊的简单介绍。整体来说，造型具有很高的还原度，武器配件也算是完整，不过你会发现它少了一把武器，就是帕布尼卡的短刀，它是只有在好微笑线上商店订购才会附的一项特点，满满的套路，感觉好微笑最近也学坏了呢。作为 Figma 第500号的里程碑，这一次最大的突破就在于关节可动度的提升。一直以来，可动度确实都是 Figma 系列的硬伤，这一次终于有了明显的进步。身为 Figma 的爱好者，我个人当然是很开心，但是它的价格也跟着提升了。我记得早期的 Figma 大概只要台币500元左右，那个时代已经一去不复返了。最后要支持一下达伊大冒险的动画，扎实的剧情，细腻的角色刻画，即使经过30几年后再改编，还是非常值得一看。我从当年就一直很期待他推出可动玩具，等了一辈子终于等到了，而且还是 Figma 500号的纪念作，真的是蛮感动的。不知道有没有人和我一样的心情呢？欢迎留言和我分享。那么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到这边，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。